Yo, what's up？ 欢迎回来 Rider ATH， 我是阿豪 ATH。今天就不卖关子了，直接给你们看到我身后有两台 Subaru BRZ， 分别是我自己的第一代跟这个第二代 2.4 版本的 Subaru BRZ。我们今天就是要来看一下这两台车啊，又有什么样的差别。那在影片开始前呢，也要非常感谢 AJ Premier Motor Sdn Bhd Melaka 呢借出这个场地让我来做拍摄。一进门就会看到我们非常熟悉的阿杜哥，居銮、麻坡、马六甲都会看到我身影。如果你是 KL 还是新山跟我买车的，你是会看到我的。然后来到这边，我们可以看到两个穿着非常帅气的 SA。 Hi, my name is Mike. Kalau nak beli boleh cari I. Nama saya Tini. Kalau nak beli boleh cari saya juga, okey? 除了在这边可以买到 Subaru 的新车，还可以 test drive， 因为这里是 3S 的 showroom， 所以我们也是有我们的 service 在这里。Nama saya Nina. Kalau saya punya Subaru mau service ini boleh ya？ Boleh. 如果你们没有在这里买 Subaru 的车，不用紧，都可以来这边 service。我们去看一下它的 service bay。 My name Muhammad Nasruddin. Anything can call me for insurance claim, services or complaint. 看到吗？这个 service bay sangat besar，因为是 3S 嘛 ，service、sales、spare part 也是包括的。这边就是他们的 spare part room。顾客一般上我们是没有走来这边的，我们可以在楼上往下看，上面有一个 service 车的一个等候室哦。所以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都可以来到 AJ Premier Motor Sdn Bhd Melaka 这边看车、买车、试车，甚至 service 车都没有问题啦。在我的左手边这一边呢，就是一个全新改款了的 Subaru BRZ。那今天我们就来看一下两台车side by side park在这边呢，它们的差别在哪里？这个 Subaru BRZ 是一个2022年马来西亚版本的，然后马来西亚版本也是 CBU 的，就是从日本运过来的。其实我之前买 Subaru BRZ 啊，颜色的首选啊，第一是蓝色啦，第二就是白色。然后在新款的车型上面，我觉得白色也是非常的好看。这个车头很明显跟旧款的，它里面一样是 projector 的 headlamp， 然后这一条白色的东西就是它的 daytime running light， 里面是一个 C 型的 Subaru 象征的车头灯设计啊。然后整个 bumper 非常的简洁，其实有一些设计元素跟之前的是一样的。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好像牙齿这样的东西凸出来，在旧款的呢其实也是有，但是它没有这样凸，比较不明显。然后有些人可能会觉得这个东西是什么？为什么有一个小盖子？这个小盖子是洗大灯的那个喷水的 nozzle。在我这一款呢，其实也是有的，但是因为我这台的 spec 就没有搭配这个东西来啦。旁边这边可以看到有这个 signal 是在前面 bumper 的位置，旧款的也是有，但是就比较小个，肥肥短短这样，没有这样好看。OK， 然后车身侧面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次改款了过后的 Subaru BRZ 呢 ，Sport Rim 是一个18寸的 Sport Rim， 原厂标配来的轮胎是一个 Michelin Pilot Sport 4 215 40 R18， 然后我的这个 Sport Rim 是换过了的，但是跟原厂尺寸是一样，17寸。然后我用的轮胎是 Continental MC6 22545 R17。在车身的 fender 位置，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这个扰流板，这个是真实的，手指可以进去的。然后我的旧款的就没有这一个设计。在我的版本呢 ，fender 这边有一个类似散热孔的东西，但是其实就是做美罢了，没有任何功能啊，是没有动的。OK， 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次的 side mirror， 它的设计变得比较圆润、圆圆滑滑这样。旧版的呢是比较方正的，这个方正的跟圆润的比起来，不知道是不是有一点 aerodynamic。然后车身呢，它原本就有一个好像侧裙这样的东西啊，就很漂亮。然后我的是直接一个车身 body 啦。没有 side skirt， 这个可能接下来可以去加装一下。然后车顶部分一样是有一个鲨鱼鳍，然后它上面这一边也是有做一些凹陷哦。当然这个凹陷是比较 smooth 的凹陷，在旧版的呢，它的这个凹陷啊，感觉比较 sharp， 比较硬，没有这样滑的那个弧度。所以两台车呢，最明显的地方就是我觉得啦，它从旧款变去新款，它把很多零零角角的东西变圆润了。然后尤其是我们在后面这样看过去啊，这一个新版的呢，整个感觉就是车身很歪，它整个设计就是很圆润、很圆滑。然后车灯呢，左右两侧的中间还有一条黑色的这个装饰饰条贯穿，就可以让你有一个视觉错觉，看起来整台车很宽。那我的这一辆 Subaru BRZ 旧版的呢，看到吗？这些零零角角的位置，四四方方这样。我个人是觉得新版本的看起来比较圆润、比较 smooth、比较好看啦。然后一样是有一个双出排气
气管，旧版的也是一样双出排气管，然后 bumper 部分也是有一个防刮材质的这种布面的 plastic， 两侧是 reverse 灯，正中间是 fog lamp。我的这一辆的 spec 是比较 low spec 的 ，reverse 灯是有的，但是没有 fog lamp 啊。OK， 这样子听起来感觉上好像两台车新款的比我的来的强嘛，在设计方面看起来也更加的顺眼嘛。那其实我的车也不差了，有一点就胜过于新款的了，就是我的尾箱打开来过后呢，整个是一个平整的，所以我可以放行李箱啦、相机 bag 啦、电脑 bag 啦，全部都可以放在里面，很平整。我们来看一下新版本的 BRZ 哦，它的打开方式是在这边有一颗按钮，按下去这个就会跳起来，然后这边是有一个 reverse camera， 打开来呢，我们就可以看到，怎么有一个这样突兀的 spare tire？ 因为它是一个全尺寸的备胎，所以它下面的凹槽啊不够把它整个塞下去，它整个就会凸起来，这样子看起来就很突兀啦。而且因为这样子的设计，你就不太容易放一些行李箱啊、bag 啊什么之类的进去啊。但是这个一个碗弓状的 spare tire 呢，里面你可以放一些你要放的东西，可能它就不会乱走啦，不会滚来滚去。OK， 看完这两辆车的 exterior 过后啊，我带你们去看一下最让我感觉质感提升的一个点，就是 interior。这两台车的 interior 差别真的很大，在质感方面我也是觉得新款版本的 BRZ 呢，它的用料，还有它的开关门的声音，还有它的整个 interior 的设计，都比旧款来得更加好。哇，今天的天气真的西北热！一进来这一台车里面呢，我们直接可以看到整个 dashboard 的 design 跟旧版本是完全不一样，是一个全新的重新设计 design 虽然可能会有很多人觉得它跟不上时代，跟不上潮流，没有悬浮荧幕啊，没有一大堆车缝线啊，但是我觉得那些东西对于 BRZ 来讲根本都不重要。它的这个 dashboard design 是相对比较平整，在上面整大片都是软材质，跟旧版一样啦。在 meter 上方这边呢，可以看到有一个好像 Alcantara 的这种麂皮包覆啊，中间有一个萤幕，但是不是很大个啊，其他部分都是 hard plastic。新版本的 steering wheel 呢是一个全黑色，好像我的旧版本呢是黑银相间啊。这个全黑的可能看起来就比较高松 spec 啦，但是其实比我的多了很多按键啊，音量控制键啊，还有它的菜单都可以在这边做到操作啊。但是因为这辆车没有 eyesight， 所以你不能在这边控制它的什么 ACC 自动跟车什么都没有啊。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它的 aircon 的控制键跟我的版本呢是有很大的差别。当然，因为我的spec 是比较 low spec 的，所以就没有这些电子显示啊，也没有这样好看的界面。如果是跟我同款的旧款的 BRZ 或者86买的是比较 high spec 一点的话，就跟这个比较接近。然后一样是一个6速手排，排挡杆摸起来感觉它上面这个头，这个 gear knob 的头会比我的小力。然后有一个非常明显的差别，就是它的这个排挡渐层啊，哇！我觉得比我的车更加短距离，更加靠近，这一点 good job， 这个我喜欢。然后一样有一个传统手刹车，在前方这边也是可以看到一样的2颗按键一个是关掉它的 Vehicle Stability Control， 一个是赛道模式就是把辅助全关的功能。然后这一辆车它有这个电热椅的功能，当然我那台如果是 high spec 的也会有，但是我的 spec 是没有啦。armrest 的部分呢，这一台真的是有 armrest 啊，我的是没有 armrest， 我的直接就是一个自杯架的洞。但是因为这个它变成armrest 了，靠在上面那个手感肯定是比我的更加舒服啦。再来就是 meter， 我的那台的 meter 跟这一台新款的 meter 是一个超级无敌大的差别。这是一个全电子 meter， 看起来非常的帅气，很好看。正中间的一个外框是 RPM meter， 中间的里面是时速表。OK， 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另外一个大跃进，就是两台车不同的引擎配置。OK， 先来看一下我的这一辆，目前呢是完全 stock engine 啊，还没有改过任何东西。可以看到这个红头啊，其实是原装2017年小改款过后呢，就配置了这个红色的 aluminium。可是，在新款方面呢，又变回了这个 plastic 的，可能它在小改款的时候又会变回红头了啦。然后两台车最大的差别就是我的那台是一个2000cc NA， 这一台也是 NA， 但是已经升级到2400cc 了。然后两台车的引擎盖打开来，其实它的布局几乎
它是一模一样的，一个低重心的布局，就是看到吗？引擎在正中间，而且是偏低位置，这就是我为什么喜欢 Boxer 的原因之一。如果你们驾过 Subaru 的任何一款 Boxer 引擎车款的话，当然不包括最近刚刚在日本发布的 Subaru Rex 啦那个就不是 Boxer 引擎啊。目前马来西亚买得到的 Subaru 新车都是 Boxer 引擎。之前我这一款的 Subaru BRZ 常常被人家吐槽的就是原装没有 Oil Cooler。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个 Oil Filter 的位置直接就是连接在这个引擎的部分。新版本的呢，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很大的差别，就是在 Oil Filter 的下方又多了一块垫片，把它叠高起来，然后有2条管，这2条管呢就是去 Oil Cooler 的。所以 2.4 版本的原装来就有 Oil Cooler， 把之前 2.0 版本的问题完美的解决掉了。Subaru good job 吧。然后再来就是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Intake Hose Design 是有一点不一样，这边少了一条通往车内的那个小风管。我的这一台呢，可以看到 Air Filter 这边出来还有多一条。这个东西呢，之前我跟 Max Racing 的阿leon 哥哥有研究一下，因为他们是 Intake 跟 Exhaust 的 expert 嘛，他就有跟我讲，其实是会影响到细风的流畅度。所以这一次 2.4 版本呢，已经把这个小条的自嗨导风管 cut 掉了，已经没有了，所以它在吸气的时候就会更加直接的进到引擎。其他方面大致上看起来都差不多一样。接下来在试驾的时候，我们再来深入体验一下 2.4 跟 2.0 版本两者之间驾起来是什么样不同的 feeling 啊。好，今天这一集 Subaru BRZ 旧款跟新款的对比，大概就先讲到这里。接下来有机会我一定会试驾 2.4 版本的，说不定也会存钱买一台了因为真的太喜欢了，我觉得 Subaru 的车每一台我驾过后都很喜欢，这个是 Subaru 的魅力，所以我相信大家很多人都没有接触过，没有尝试过，那不要紧。如果你要试驾 Subaru 的任何一款车，都可以找我们的阿杜哥，记得找我。你们谁对 Subaru 的新车有兴趣的话，都可以联络我影片下方 description 那边找到阿杜哥的联络方式，还有他们的 showroom 地址欢迎大家来试驾体验 Subaru 的魅力。最近应该有很多 offer 啦，都可以联络他。有很多 offer，BRZ 没有 offer BRZ 没有 offer，BRZ 现在要248,000，对，明年的价钱不确定，所以要下定要买车赶快。然后刚刚我们没有提到的引擎动力规格，那些马力输出、扭力输出，我们在试驾的时候才来深入讲解啦。OK， 期待下一集影片，今天就先这样子。喜欢我的影片要记得订阅、按赞，还有分享出去，小铃铛要跟它嘟下去我跟阿杜哥之前还有拍过好多部关于 Subaru 的影片，包括我们把 Subaru XV Stock Car 原装车加去Sepang赛道，大家都可以点击我影片右上角的链接过去看一下啦。今天就先这样子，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啦 ，Goodbye，1、2、3。